素啊，浑身都是宝，感冒咳嗽上火都用得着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桑树的叶子，桑叶它有疏风散热、清肺润燥的功效，并且啊便宜。如果是风热感冒导致的一些头痛、头晕啊、咳嗽、眼花呢，就会经常用到它。第二个呢，桑树的果子呀，伤肾，能够滋阴补血、生津润燥，经常呢会用在气血不足所导致的神疲乏力啊、面色萎黄啊、气短懒言的朋友身上。可以取10克的桑葚、10克的枸杞子，去核大枣4枚一起煮水喝，能够益气活血。第三个呢是桑树的树枝，桑枝去风湿利关节，如果是风湿引起的关节痹痛啊、肢体麻木啊，都会用上它。第四个呢就是桑树的树皮，桑白皮可以利水消肿、泻肺平喘。如果是肺热咳嗽啊、面部水肿啊、尿少的朋友呢，就可以辩证使用。还有一个你可能不知道，桑树枝烧完的灰也是